80岁男孩不慎掉落1枚5分硬币，硬币随即裂成2半，露出一处隐秘夹层，夹层里藏着一张写有密信的照片。联邦调查局得知这件事后，收缴了这枚镍币，试图破译上面的密码，却始终一无所获。4年后，一名俄罗斯间谍承认这枚硬币属于自己，当初只是不小心将它花了出去。几经流转，这枚硬币最终才落到了男孩手里。另外，他雕琢出细碎零件，仔细地把它拼接成一颗心形，再用弹簧将零件连接起来。随后，他把1枚硬币对半切开，在硬币正面刻上了细密纹样，中间留出缺口，将心形组件嵌入在缺口之中。硬币内部加装了金属片与另一根弹簧，整套构件安置在转轮上，将2半硬币合拢后，转动转轮就能带动金属片拉动弹簧，营造出心脏跳动的视觉效果。关注我下期科普，乌鸦是如何敲开核桃的。